烧伤如何分级？烧伤是根据皮肤受伤的深浅划分的，一度烧伤又称红斑烧伤，仅伤及表皮浅层，损伤呢限于表皮浅层的话呢，症状是患处皮肤发红、疼痛不剧烈，可自然愈合，没有疤痕。二度烧伤呢分为浅二度烧伤和深二度烧伤，浅二度烧伤呢损伤为表皮和真皮浅层。症状是呢，患者红肿、起水泡，可有剧烈疼痛和灼热感，一般呢2周左右愈合，有时呢有色素沉着，但是没有疤痕形成，可自然愈合。深二度烧伤的话呢，它损伤是表皮和真皮的深部，这样的话呢，症状是患处发红、起一些呢水泡，因为神经末梢呢部分受损，疼痛较浅二度要轻，一般呢3到4周愈合，常常有疤痕增生。三度烧伤呢，是指呢全层的皮肤损伤，患处呢常呈这个皮革状的黑色小点或苍白，可以呢有瘤叶现象。由于大部分神经末梢损坏呢，此类烧伤经常呢患处没有疼痛感。四度烧伤呢是指有皮下组织、肌肉甚至骨骼损伤，严重可导致截肢。是否严重程度呢？要看这个烧伤的轻重度。一般来说呢，轻度烧伤呢是指总面积9%以下的，中度烧伤呢是指总面积呢在10%到29%，三度烧伤面积呢10%以下，重度烧伤呢一般指总面积的30%到49%，其中三度烧伤面积呢10%到19%，或者全身情况较重的情况。特重烧伤呢一般指的是总面积大于50%，或者三度烧伤面积呢大于20%。所有的总面积呢都是指二度以上烧伤。